我国海军航母战力得到了再次升级，来自祖国的东风导弹远程支援堪称巨大助力，即便是对决美军也能做到不落下风。且听虎妞详解。Hello， 各位老铁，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过去美国人觉得，就算是第一岛链被中国彻底突破了也没关系，毕竟第一岛链的主要力量是由台湾、日本以及韩国的部队构成的。在美国人确定了他们没有能力阻拦中国之后，就改变策略，从和中国在第一岛链一决死战，变成了把小弟放在第一岛链当成预警器，自己只保留部分部队和武器装备，确保他们别第一时间被灭了就行。自己的主力部署在第二岛链上，只要确保第二岛链不被中国突破，美国还是有机会对中国继续进行反制的。毕竟在去年之前，美国情报分析中，中国能威胁到美国关岛的就只有号称关岛快递的东风26导弹。然而如果中国要以攻击琉球和日本横须贺为主要目标的话，绝大多数东风26导弹都会被用于攻击第一岛链，只有少量导弹会被用于钳制关岛。如果不动用核武器，那么这些少数导弹对关岛不会产生致命性损伤。然而这个判断在去年年底的时候被打破了。去年年底，辽宁舰航母编队前往岛以西海域。根据日本防卫省公布12月23号至25号，辽宁舰054A 型护卫舰枣庄舰、055型驱逐舰无锡舰以及呼伦湖号综合补给舰抵达冲之鸟礁东南方向600至870公里处，该处海域距离关岛约500公里。之前我国航母编队最近距离关岛最近距离是618公里的时候，美国人就已经感到焦虑了，派出了尼米兹号航母和中国对峙。当时除了辽宁舰，还有2艘万吨大驱，600公里指的就是在我国航母舰载机的打击范围。当然，如果我们以055万吨大驱的弹道导弹打击范围算，这个距离其实可以更远一点。然而现在这个距离被缩短到了500公里，也就是说，辽宁舰航母编队上面的所有主要武器都可以摸到关岛，甚至再有号称关岛特快的东风26的配合，如果中国想，随时都能给关岛彻底摧毁掉。根据日本方面记录，23号、26号和27号，日本跟踪舰艇统计到辽宁舰共进行40次舰载战斗机起降和40架次舰载直升机起降，这些都足以证明中国在关岛附近的演习内容早已从模拟对关岛的牵制变成了模拟对关岛的打击。这次就连美国海军都坐不住了，尼米兹航母直接深入到辽宁号所在海域，和解放军进行海上对峙。毕竟之前他们的判断是中国具备了突破第二岛链的实力，如果真的让解放军完成了针对关岛的攻击演练，那么就意味着我国具备了摧毁关岛的实力，而摧毁关岛就意味着对第二岛链的通讯指挥系统完成了一次漂亮的斩首行动。比较于第一岛链而言的，它以关岛为中心，由日本的小笠原群岛、硫磺列岛和美国的马里亚纳群岛等岛屿组成，主要后方依托力量是澳大利亚、新西兰等地的基地群。美国为了确保这些地方都能处于自己的掌控，无法脱离美军的情报指挥系统，只在关岛地区建立了一个指挥中枢，所有在第二岛链进行战斗的指令都是从关岛发出的。随着中国实力的增强，美国人也意识到了一个中枢有则会巨大的风险，所以自2019年开始，美国开辟了威克岛作为第二岛链的备用指挥中心。然而现在的问题是，威克岛的指挥中心现在还没有建设完毕，而且就算是建设完毕了，在失去了核心指挥中枢的这段时间里，整个第二岛链也会变成一个个孤立的岛屿和基地。凭借目前中国的实力，完全可以做到依次定点拔除。也正是出于这种忧虑，美国人做出了一个新的决定。不久前，美国总统拜登签署的2023年国防授权法案中，相对于草案增加了一个新的项目，加强夏威夷的军事基础设施建设，用来对抗日益增加的中国威胁。其具体项目包括为珍珠港海军造船厂继续建造新的干船坞，以便2艘 SSN774 弗吉尼亚级潜艇未来在这个船坞中进行维护，以及用于太平洋作战。建造覆盖夏威夷州全境的 X 波段雷达，对周边海况进行监控，为关岛的导弹防御系统提供资金。导弹防御系统属于是战争中的第一打击目标，在关岛建设该系统，意味着美国人已经认定这里成为高危地区，要把这里打造成防御性堡垒。
给保卫夏威夷争取时间。此外，珍珠港的导弹基地、新兵训练基地、战备中心等机构也全都要进行升级。从这些投资中，完全可以看出美国人对中国在本次演习中表现出的力量，而产生的忧虑心理。只不过目前夏威夷的军事建设进展非常不顺利。比如，如果想要在夏威夷建设导弹防御系统，那么首先要建设夏威夷国土防御雷达。该项目2018年就开始建设，但由于当地民众的反对，认为该雷达会危及独特的野生动物栖息地，并损害夏威夷的文化遗址，导致到目前为止，这一项目仍旧处于断断续续的状态之中，时不时就得停工。不过接下来，虎妞觉得美国很有可能以联邦政府全能强行推动这一项目。毕竟现在美国军方已经确定，如果真的与中国发生冲突，战争很有可能发展到这里。恐怕再过几年，第3岛链将会变成未来太平洋中美竞争舞台中的常客了。